过来这件乡亲啊，这个水上乐园有小猪哥，会讲帮旅游客讲抽游泳衫。这个天气真热，真侪民众到水上乐园去耍水，拢是穿甲真清凉。台中的警方接到女性朋友来报案，讲到这个水上乐园去耍水，互不明的男子甲偷摸，甚至参迄个游泳衫的白带嘛去互丢掉。这实在是真害，参要耍一个水嘛，耍甲心惊胆吓。这个水上乐园的头家讲，打来会派救生员配挂着录影器落水，来保护着游客安全。啊，当地警方嘛伫个乐园设这个巡逻箱啊，有警察会定时来巡逻。应一日来，游客拢冲到东岛西歪，这时敢有一只手将这个小姐游泳衫偷开。当事人将这段影片抛上网络，讲伫台中水上乐园拄着一个人低高神，另外嘛有女顾客抛文章讲，伫同一个所在被夹着下身，来到乐园，旅客拢讲要到自泳池，拢要特别注意。在家里可能要做那个什么松紧带先缝好一点吧，因为我本来也要穿比基尼，后来发现这个不行啊，就是绑有比较不容易拆掉的那样。业者讲，自从中央的旅游补助开始，19岁以下入园拢免费。8月份每到拜六礼拜，人客拢超过1万人，有成立巡逻队。也会佩戴这个水中的这个摄录影机来监控游客的这个戏水安全。另外，当地警方模设巡逻箱啊，会定时去巡逻。查查人员来这边来巡签增加我们见警力。警方讲，2个伫网络抛文章的小姐，其中有1个人已经报案，目前已经将这个涉嫌性骚扰的查甫人函送，依照刑法，将会判2年以下的有期徒刑。